今天这条视频就很棒，久违的长篇单口阴间游戏解说《指嫁衣》系列，第一部就过年时候解说的吗？小两口结婚折腾傻小子的故事。没过半年，这葬陵村又出事儿了。这村儿阎罗殿住阳间办事处啊，要我说就把这地儿都挖成坑养甲鱼得了啊。制作组可能不同意，那第三部没地儿弄了。葬陵村这个地方各位都熟，医保卡起飞的地方啊，造了孽了。闲话少说，开始游戏吧。我这人最大的优点，话少。开屏就喜庆，这要亲眼得见能吓尿了。主人公也不知道自己是在哪儿，远瞧树林子里有嘻嘻喊了，大姐姐一身红，两根绳子给吊起来了。主人公瞧出来了，这身嫁衣是红纸做的，这要下点雨，嘿嘿，可有的瞧的。主人公准备离近瞧瞧，但有老树根拦路，巧的就是在附近的草地上插着一把鬼头刀，举起刀来就一下，老树根断了。现在看主人公的名字是取的有点柔弱了，这得是刚烈的汉子呀。到切近仔细瞧，主人公发出了哎呀妈呀的声音，怎么地呢？这吊起来的姑娘是自己，吃瓜吃到自己头上了。这会儿还听见童谣了，听音色应该是从连接阴阳两界的桥那边传过来的。一错神的功夫，主人公抬眼再看，周围很热闹，再仔细一看，都是木偶围在身边。领头的木偶抬手一指，所有木偶面露凶相，紧接着冒出一大花脸，手拿鬼头刀正要劈，呱唧，大花脸头掉了。主人公也醒了，噩梦。主人公叫陶梦烟，从小就做这种奇奇怪怪的噩梦，然后就在梦眼里逃。名字取得好，怪事少不了，这不浪催的吗？梦境里就是主人公的老家葬陵村。为了解决自己的睡眠问题，陶梦烟只身一人赶往葬陵村。这事儿要发生在我身上，我就换个枕头。第一张寻觅村子里雾气弥漫，村口挂着些红绸子，这气氛不闹鬼就可惜了了。顺着小路，陶梦烟就来到了自己家的老房子，看装修看物件，条件比聂莫奇家好多了。这会儿门是打开的，桌子上还点着蜡烛。陶梦烟连问了两句有人吗，光头强钻出来了。年轻的时候砍树，老了混上村长了，见面套近乎，哟，这是梦烟吧，你小时候我还抱过你呢。这算是名言了。陶梦烟心说，什么情况，我这打小就搬走了，这会儿你还能认出我来，通人性啊。心里是一阵阵的发毛。村长接着说，随便坐，我给你张罗晚饭去。没等陶梦烟说话，村长滋溜一下就钻出去了，呱唧把门带上了，闹闹的喊呐，纸新娘回来啦，快去准备婚宴。好家伙，碰上土匪了。陶梦烟心说，你礼貌吗，我这材质看不出来是肉做的吗，你那个眼呢，能当裁判了。小赘肉有被冒犯到，再拽门拽不开了。陶梦烟也琢磨，好奇怪呀，就好像是知道我今晚要回来才的，这扣子都给我备好了。恐怖游戏的主人公其他的品质不知道，就胆儿大，一般人这会儿不得吓得哗哗的呀。陶梦烟没有，掏出手机报警，没信号。这村就这样，基站就好像让老太太们晾衣服了才的，信号水的不行。房间开了灯就不那么吓人了，咱就快点的找线索逃出房子。陶梦烟走到梳妆台，把红布一掀，嚯，这是谁家的姑娘，长得又泽密又漂亮的。主人公有点没羞没臊了。梳妆台下面的柜子上着锁，旁边贴着一幅画，场景跟梦里一样，就是表情没有这么开心。按照画上的1234打开了大铜锁，柜子里是一块枣糕。陶梦烟恨得慌啊，家里人可太鸡贼了，是块切糕我都认了。客厅其余的锁都没线索，陶梦烟转身进了厨房。很传统的家庭，灶台上还系着灶神老两口子，眼神凶巴巴呀。有一空盘子，陶梦烟把枣糕随手一放，灶神老奶奶表情缓和了好多啊，都要乐出声来了。灶神老爷爷还板着个脸，为了盘吃的至于吗？瞧瞧厨房里还能找到什么，水盆里泡着一本日记，这算是七
弃恶从善了，梯子上一筐木炭塞到坑里，梯子挪开，后面有个上锁的门，找钥匙吧。陶梦烟上梯子，近距离观察这四个四角铜铃，指甲一特色文字出现了，按从上到下的顺序打开了橱柜的抽屉，一卷黑胶布，旁边的抽屉没上锁，里面一根玉米棒，这玩意煮水喝治拉肚子啊，实在不行玉米棒塞上。藏灵村家庭小妙招，灶坑木炭是有了，短个引火的玩意儿，玉米棒在客厅蜡烛那引来的火续给灶坑，点了几次点不着，陶梦烟就把燃烧的玉米棒掖兜里了，会过日子呀。刚来的时候就发现电视的电源线是断的，现在手上刚好有黑胶布，缠好了电源线，打开电视，电视可太老了，换台的时候有那么几个画面，墙上的图案在变化，披头散发一女的也离屏幕越来越近，这要是从屏幕钻出来的瞬间拔电源会发生什么？陶梦烟表示很期待，都准备好了，那女的没出来，不给面子呀。电视柜的密码锁按照物品出现的频道捅开了，里面一盘糖瓜，哎呦，给陶梦烟嫌弃坏了，这玩意也值得锁？给灶神老爷爷一摆上，老头乐了。陶梦烟瞥了一眼说，你点什么好，再引火试试吧。陶梦烟从兜里把玉米棒掏出来，还着着呢啊，真不错。灶坑点着，呱呱石的日记本放锅盖上晾一晾，再打开一瞧，反字日记，自己老母亲写的啊，这得对着镜子才能看明白，写的时候脑瓜子都得转筋。日记上记录了陶梦烟老母亲生陶梦烟前做的一个梦，跟陶梦烟做的梦场景很相似，合着梦也遗传。简单一页纸上很多有用的信息呀。陶梦烟放下日记，就瞧见镜子里一女的穿着旗袍，脸逐渐扭曲，啪，把镜子给扭碎了，好硬的脸呐！陶梦烟吓了一跳，等回过神来，一切恢复了正常，只留下碎裂的镜子。按照日记里的信息，梳妆台右边的柜子打开了，一把铜钥匙捅开厨房里的木门，里面黢黑一片呐。拿了煤油灯，用蜡烛续上火，再回来，这里面有点储藏室的意思。陶梦烟收起地上的纸伞，哎呦，储藏室里有小孩。陶梦烟以为自己瞧眼花了，再收另一把伞，哎呦嚯，还真是一男一女。没等陶梦烟缓过神来，俩小孩在眼前一晃不见了。旁边的架子上一本日记，不知道谁写的，里面提到了一个叫梁少平的人，也提到了纸新娘的事儿，大概能感受出来，日记本的主人被封建思想蒙蔽了双眼，对藏灵村所谓的藏尊有迷之崇敬，自己转年要被作为纸新娘献祭了。对于这件事情，日记本主人表示很期待。当时有个小男孩叫梁少平，和日记本主人玩得很好，还送他一支口红。梁少平劝过日记本主人离开这个村子，但是这个提议被拒绝了，感觉是要发生一段凄凄惨惨、悲悲切切的爱情故事。日记本里还夹着半张老照片，架子上有五个物件，按老母亲日记里的线索重新归拢，打墙缝里得着一大唱片，远远的正好有留声机呀、啊，放上去上弦响了，听这个音色有年头了。桌上一张信纸，记了两句歌词，圈了四个重点。陶梦烟找来一支铅笔，刷刷点点，听着曲儿把歌词记下来了。随后打开了地下室的暗门，老房子的地下可不太正经啊，符纸、红线、神龛。奇怪的法阵。陶梦烟走到神龛前，有个剃刀收好了，还有一本书，书上的小屁话就不说了，只知道悬挂的四角铜铃是藏铃，不老吉利的，法阵的白绳子染红，阵法就破了，试试吧。剃刀拉自己，凭什么呀，把光头强骗进来吧，两只狗熊会不会找我报复？陶梦烟想得很周到，屋里再瞧瞧吧。剃刀拉开橱柜门，里面一只口红，陶梦烟心说算光头强命大，涂红了法阵的白绳子，霎时间地下室里阴风阵阵，法阵正中央的罐子也碎了，里面是另外半张照片，能看出来是个男的，穿着西装，这脸是被 K 下去了。陶梦烟把照片在供桌的相框里拼好，只瞧见这男的打照片里出来了，照片里没脑袋，出来的也没脑袋，瞧着就到近前了，手举着鬼头刀，咔
嚓就劈下来了。陶梦烟吓了一跳，跟幻觉赛的。再瞧神龛上剁着这把鬼头刀，陶梦烟打了个冷战，倒不是因为刀，照片里那个男的不见了。陶梦烟努力的说服自己，是因为吃了毒蘑菇才这样的。陶梦烟手拿鬼头刀，一刀劈断了地下室门栓，就跟在梦里一样勇猛，这才逃出老房子。陶梦烟站在树林里，还没来得及缓气，只听见有人大喊，纸新娘从这边逃出来啦，逮他逮他。树林里蹲草喝的人很多啊，集体方便的时间，陶梦烟拼了命的跑啊，就感觉哪儿哪儿都是人。突然眼前一黑，陶梦烟让村民逮着了。为什么眼前一黑呢？被套了一个黑色垃圾袋。黑暗里陶梦烟就感觉自己被抬走了，之后被吊起来了，有熟悉的感觉。赶等头上的垃圾袋被扯掉之后，陶梦烟抬头睁眼，哦，这个场景我梦里梦见过。看得出来陶梦烟很兴奋。有村民说话才知道，打头的这个穿着打扮跟香油瓶子赛的是大巫贤。这大巫贤一说话呀，陶梦烟就听出来香油瓶子里是光头强，但光头强不承认，说陶梦烟是纸新娘，今天呢就要把陶梦烟送走去侍奉葬尊。用一句名人名言来说，放他娘的狗屁。大巫贤抬手一指，村民们应和着举起火把，各顶各表情跟个怨妇赛的。陶梦烟更兴奋了，这个我也梦见过，一会儿还有个大花脸，鬼头刀一举，自己脑瓜子就掉了，这些个刁民谁信这个呀。裤衩大花脸出现了，花楞鬼头刀举起来了，吧唧，脑瓜子掉地上了。哦吼吼吼吼，陶梦烟都乐出声来了啊！村民跟光头强都傻了。到下回煞金刚现身，村民马爪，大巫贤想折摆宴干饭，陶梦烟葬公囚禁上火，脏老头有问必答，扯淡。